今天我家车彻底打不着了，这车那么热的天，打不着火啊！现在外面多少度啊？39度。之前就是有的时候偶尔打不着火啊，今天好像彻底坏了，太热了。哎，可以了。这有这个灯亮的，有这个灯亮就说明可以打着火啊！打着火了。这条路相当于是清迈的二环路啊，是一条主干道。然后这边是往市区的方向，我们要去那个 Central Festival，就是清迈最大的商场啊。这个地方停车是免费的。这个停车场一共有好几层啊，有5、6层。然后它那个最上面那层天台也是可以停车的，不过那上面就有太阳晒了。这边是女士停车位啊。现在去商场也不需要戴口罩了啊。好多人都不戴口罩，但是也还是有人戴口罩。这里边卖什么都有，主要是卖衣服、卖鞋啊什么的。哇，这里面好凉快。我们去找一下那个有没有鞋卖啊？我今天穿着家里边拖鞋出来，我那个鞋实在是太小了，没法穿。已经忍受不了了啊！那得赶紧去买一双鞋。这商场人蛮多的哦。这个商场总共是一二三四，总共是5层啊，然后地下还有1层。泰国这边的商场，基本上就是1层、2层都是卖衣服的，然后3层是卖那种电子产品，还有修手机的呀、修电脑的那些，然后4楼、5楼那些就是有吃饭的地方，还有娱乐的、看电影啊、小孩玩的地方那种，其实跟中国的商场格局差不多。那个他，他。刚刚跟我推销，好像是化妆品之类的哦。我找到 Cross 了，看一下这边的 Cross 有没有活动啊？哎，这个还可以哦，One Price 1290。这个价钱还挺合适，但是这个花色，这个白的还行啊，那白的不知道有没有打折。你好嘞，松潘的多，2100多株啊，原价是2100多株啊，这个看着也不错哦。OK，no promotion right？最后我还是换了这双啊，这双这个地方的空间更大一些，舒服一些。这回是大脸号，如果是在外面晒的话，也不怕它那个变小啊。这都是卖杆啊，卖球、卖包的。东西买完了，我们到那个地下1楼去看一下。这个地下1楼这边都是卖好吃的哦，我们去看看那边有卖什么东西。这边怎么那么多人啊？这是做什么？写了 TikTok，是 TikTok 举办的活动，买一点小吃带过去啊，带到球场那边去。这是什么东西？
现在还没到吃晚饭的时间啊，你看好多人已经在那边吃饭了。现在下午4点多，烤鸭。这螃蟹，280株。这边是，这都是做熟的大虾，280株啊。有烤肉，烤肉串。这种小菠萝也很好吃啊，这种小菠萝是100株，100株有1、2、3、4。8个，20块钱8个。啊。这个卖水果，这小芒果。哇，这个好，这个灯光好亮啊！这个是炸猪蹄啊，这个也很好吃。然后这像这一份是200株啊，它这个猪蹄这外面炸得很酥脆的。然后这边有炸猪蹄饭啊，是60株一份，就12块钱一份。它这个分量比较小，应该是吃不饱。这边有卖榴莲的，榴莲100株。这个是200株，这个是柚子250株，这个是150株。然后这面就是卖一些炒饭啊，然后这边有一个超市叫 Tops， 这个超市里边东西还是蛮多的啊，蛮新鲜的，我们进去逛一下。它是按照一个一个卖的，37株一个，这是19株一个，这种绿色的。这地方有芒果糯米饭啊，这个也是泰国的非常经典的这种主食啊，芒果糯米饭。这个是卖多少钱啊？这个是69株，这是69株啊，99株啊。这个在外面卖的平，买的话更便宜点，这个超市会卖的贵一点。水果的种类真是好多呀，看看这边的水果。哦，这个还挺贵啊，这个要700株，是140人民币啊。哦，这个软的217株。这个菠萝是多少钱呢？菠萝是69株啊，菠萝看上去还可以啊。哈密瓜是多少钱？49株。再买哈密瓜。我知道清迈这边的人为什么都爱逛商场了，这外边实在是太热了，一出来一股热浪，特别热。现在是泰国这边最热的时候啊，你看一下，现在是下午五点多，外面温度还有38度，是最热的时候，一年四季
最难受的时候。然后有的时候他们那边，山区要是烧山的话，这边空气还是很差的。但是今天最近一段时间，这个空气还可以哦，也是快进入到雨季了。然后那些山，他们都已经烧完了，有的都烧完了。缅甸、老挝那边都有烧山的习惯，所以这边一般在2月、3月、4月，那空气质量都是很差的。我们到前面这边是 Central Festival，然后前面一点就是清迈唯一的一个迪卡侬啊，是卖运动户外的那些。这边就是迪卡侬啊，我们看一下它前面这个广场。前面这个广场上面好多这种运动器械啊，都免费给人使用，所以好多人晚上到这儿来运动啊。还有这样的羽毛球场，啊，这个拳击台啊，那边还有个篮球场。然后一进来的话，这边就是卖户外用品啊，帐篷啊、椅子什么的。这边泰国这边露营特别好啊。好多地方都有露营地，然后这边露营的人也特别多，泰国人都特别喜欢露营。我们有时候也会出去露营啊，就是要买一个这个啊，就是要买一个这个是高尔夫的瞄准、瞄方向的这个棍子啊，然后还有一个捡球器。这个商场真的是很大啊。他在这个地方是盖了一个建筑，这个房子是他相当于迪卡侬他们自己盖的哦。他这个房子的体量好大。这个东西放到这个框里边，它价格自动就出来了。这边也是不给袋子的哦。袋子也是另购的。好了，我们都买完了，然后现在就开车回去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